好，对啊，我们来玩一个拍照，看一下自己是什么花，或者自己是什么样的海鲜。好，那因为最近在研究，就是研究植物，那看到这个 APP 叫行色，是在80%的辨识呢，其实还蛮正确。那不过它是简体的哦，不过我觉得辨识上。因为它是大陆那边出的，所以这个部分有一点点，就是辨识上那个名称可能会有一点跟台湾不太一样。好，但是这 app 的话，朋友们你可以去下载这 app 叫行色，搜寻一下行色，然后安装。好，安装完之后呢，把它打开，我觉得还蛮妙的，就先把它打开。好，然后点中间这个相机，好，点开，它会进来。哦，中间这个相机点一下。好，那就是对准要拍的这个植物哦，因为可能对它不认识嘛，然后对它拍一下哦，对准就是这个花的这个范围对准，然后按下这个拍照哦，这边要选择花草树木，然后按下拍照，它就开始鉴定它是桂花，没有错，桂花会开花会很香，所以我家有种这桂花哦，没错，辨识就是桂花，没有错。好，那再测试一下，测试一下下一株，对。测试下一组试一下，我再开一次，点这个相机，点开，好，点开之后对一下这一个，然后再拍一下，然后它就会辨识，好，这是柏树，哦，圆柏，OK，好，然后再看下一个，换另一株桂花，哦，这是另外一个桂花，再拍照，再辨识。换是天竺葵，那基本上看到不懂的植物拍下来就 OK。包含我在路上走的时候看到旁边的树，我觉得这是什么树？拍一下之后也马上会鉴定，真是吓死我了。好，那我再看下一个，这个的话呢是说，先来拍一下，好看一下自己是长得像什么花哦，对自己自拍一下。好，看下自己像什么花，然后拍，一样按这个拍照拍一张。原来我长得像文殊兰，是兰花，人皆知我名，我自发我相。OK，好，那再来看一下，它里面还有一个就是辨识，好，要按这个相机进去，然后再按一下自拍，把镜头转向自己，哦，转向自己。那它的边缘这一个叫做。果蔬海鲜，看一下自己是什么水果，还有拍一下自拍，看起来自己像什么海鲜，像什么鱼吧？好吧，那就是按下拍照，好，它开始扫描鉴定。OK，我拍起来可能像是象拔蚌，这个 OK，好，继续，就是觉得这很有趣啊，就可以玩一下，说拍下自己看是像。像是什么的海鲜或是什么水果，大家可以玩看拍拍看。好，然后再来一个，就是说，今天如果你在山上，好，那可能因为在山上，所以没有什么讯号，那变成说我们要运用自拍里面的相片，像是这边，好，再打开。这 app 的时候呢，点花草树木，因为有时候在山上可能没有那个讯号，那你没办法马上辨识，因为找不到讯号，没办法启动嘛。那我们就是先点花草树木哦，然后把它拍照，或是把自己的照片拍完之后，点这个相册哦，你不要按这个拍照，就点相册。点相册之后呢，哦，点相册之后进去相册里面哦，到相片里面选。好，选好照片之后，好，选好照片，好，就这个照片，好，这个是一看就是蝴蝶兰的对哦，那这个的话就是一样，把它勾选起来，它会开始扫描，好，勾选起来，它开始扫描，扫描之后它就会开始辨识，好，它就开始辨识，然后没有错，这是蝴蝶兰没有错。那就马上辨识，所以
如果你有讯号的话，就可以直接像这一个范例，就直接搜寻，就直接找到我，这是桂花。然后再来就玩一个，就是自拍一下自己是什么海鲜，还是什么蔬果，还是自己看是什么花，拍一下自拍。再来就是没有讯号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拍好照片之后，再透过回来收到讯号的时候，有讯号的时候再开始去鉴定。好，以上就是这一个 app 形色。很好用，跟各位分享一下，快去测一下自己到底是什么花、什么水果、什么样的海鲜。OK。